收到需要赶快回复的信息，那就考虑看看是不是要回应你。如果说以后都不用对你讲客气，我就蹲着对你说一句欢迎光临。在无人的海岛上有美丽风景，也想有梦里的竹蜻蜓带我去远行，去到你心里的那个神秘的巴黎，再和你生一群 baby。我开始美丽的际遇，你来自东或西都没有太大的关系，都听你，因为始终和你前进，回忆并肩旅行，我愿意陪着你去东和西，在你最爱的巷弄，我牵着你的笑容，那时候时光悠悠，夕阳重重，像一个把公车门交过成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让这次叫意义，后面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，收到需要赶快回复的信息，那就考虑看看是不是要回应你。如果说以后都不用对你讲客气，我就等着对你说一句欢迎光临。在无人的海岛上有美丽风景，也想有梦里的竹蜻蜓带我去远行，去到你心里的那个神秘的巴黎，再和你生一群 baby。我开始美丽的际遇，你来自东或西都没有太大的关系，都听你，因为始终和你前进，回忆并肩旅行，我愿意陪着你去东和西，一壶清酒，一生尘灰，一念来回，度余生无悔。一场春秋，深深年年，浮华是非，待花开之时再醉一回。不愿人是与非。 I pulled it up so you got me like 이건 아무것도 없는 love story 어떤 설렘도 어떤 일